睇片之前记得点赞、分享、订阅，揿埋隔篱个钟仔，几时有新片就可以即刻睇到。今季的练马师争霸战分分钟好睇过欧国杯啊！当高东尼突然加入战团，追到只是落后八场头马之际，两个榜首人物伍鹏志和吕健威今日在沙田马场展开新一轮的肉搏战，结果老师傅2-1险胜新泽师兄啊！吕健威全日起码力压只是赢了一场的伍鹏志，最新以63-62场头马杀上榜首，而伍鹏志只是落后一场退居了第二位，处境就变得被动。计全日出马的数目，吕健威多过伍鹏志，计埋马匹的实力，吕健威亦都劲过 Pierre 嘅。结果呢位65岁的练马师一开场就起快，靠起威心爆冷赢了只精英勇士，帮他重新打开头马纪录啊！呢只2岁的澳洲 PPG 虽然进度都未系好十足，末段跑起嚟左片右片唔系好规矩，但系咁都可以压住大热门嘉应骏马，话过就过，胜出呢场1000米的新马直路赛，意味住他的质素一定唔系差啦。下季应该有机会可以扶摇直上嘅。比吕健威细25岁嘅伍鹏志见势色唔对，随即喺第五场赢翻只旭日升，同吕健威打成62-62平手。旭日升系 PS 上季开仓首批加盟马之一，马主系素有鞋王之称嘅李子斌同埋屋企人都好支持伍鹏志呢个新晋嘅练马师。卒之跑到转仓第21场，呢只6岁马第一次落到4班跑。今场在田泰安的胯下重新打开胜利之门。在赛后，伍鹏志说自己对马主有点不好意思，因为对方上季已经开始支持自己了，要等到今时今日才为他赢到马。他又说自己一直在那摸索旭日升，发现步速对他发挥非常重要，即使翻上第3班亦都有竞争力。讲到争做冠军练马师，听下 Pierre 怎么说。我觉得运气好重要，第一last 10個 meeting， 我哋有3個第一，9個第二。咁啊，今日好彩有邊眼。咁我諗可能睇到最尾嗰2-3個 meeting 嘅。但係無論結果係邊個第一、邊個第二，佢覺得自己同阿呂健威兩個馬房都已經做得好好噶啦。的而且確 ，Pierre 近期運勢就麻麻，由4月份嘅賽事開始到依家2.5個月裏面，只係贏得8win啫。如果佢要攞冠軍，就真係要喺餘下7次嘅賽事加多2前肉緊同埋努力，先至可以同阿威哥呢位前輩咬下手瓜嘛。話口未完，跑到今日嘅第6場，伍鹏志又俾吕健威過頭啦。今場3班田草嘅1200米，俾龍之輝呢匹一面倒嘅大熱門，喺潘頓胯下由頭放到尾，以神速嘅姿態第3次贏馬。威哥隨即由2.63-62一場頭馬之先，重新超越咗伍鹏志，再做榜首練馬師啊！仲一直帶住呢個優勢完成今次嘅黃昏賽，令到自己可以領先練馬師榜至少1個禮拜。事關嚟緊週中香港冇夜馬跑，馬會連續轉播英國亞視谷賽期5日，直至到下個禮拜日6月23日先至跑翻本地馬。一隊爭冠軍嘅練馬師齊齊恢復贏馬，而喺榜下游嘅鄭俊偉同埋丁冠豪都唔執輸。今日雨中作戰，各有1win嘅進帳。鄭俊偉有第3場領航傳奇大熱開齋。今季头马数字上升到去16win，比修例后续牌的指标所需的14场多2场添。对于已经上岸的他来讲，可以说是锦上添花。至于丁冠豪，就有第4场辉煌精英连接，累积今季第11次赢马，只要赢多3场，不理咩班的赛事，他都可以达标，不用收警告信了。努力啊，丁师傅。Yeah!